大家好，今天我们来继续Kali Linux 渗透测试这门课程。我是苑方红，欢迎大家通过下面的邮箱和我进行沟通。同时呢，欢迎大家关注我的个人微信公众账号，大家可以扫描右下角的二维码来关注我。好，上一次课程呢，我们已经对Kali Linux 以及渗透测试的基本方法向大家做了一个简要的介绍。那么这次课程呢，我将向大家介绍一下Kali Linux 众多的使用场景以及在不同环境下的安装方式。好，我们要使用一个操作系统，比如说我们经常使用的 Windows 操作系统 WinXP 或者是 Win7、Win8 这些操作系统。他们的安装方式呢，都是下载 ISO 镜像文件之后，然后刻录到光盘，然后通过光盘运行安装进程，然后将这个操作系统安装好，然后进行使用。那么 Kali Linux 也支持这样一种使用方式，我们可以通过 PPT 上所示的这个网址去下载 Kali Linux 的 ISO 镜像文件。下载下来之后呢，我建议大家去验证一下它的哈希值，这样可以排除一些个下载过程中造成的文件损失，导致的一些故障。下面我们来点击一下这个链接，打开Kali的官方网站。好，我这里打开了Kali的官方网站，这是它的下载界面。在这里有64位、32位的 ISO 以及种子文件。如果下载种子文件的话，我们可以通过这个BT 的客户端去下载镜像 ISO 镜像文件内容，然后后面是它的 SHA1 这个哈希值。下载了之后呢，我们可以通过校验哈希值来确认我们下载的这个 ISO 文件是完整的，是没有问题的。同时这个页面呢还提供了 Kali Linux 的 mini ISO 文件 mini 版本的 ISO 文件。那么通过这个 mini 版本的 ISO 文件呢，我们可以下载一个最小化版本的一个 Kali 的安装镜像。然后这个操作系统如果安装好了之后呢，里面是不包含任何的软件包和工具的。所有的软件包和工具都需要后续的我们手动去再重新下载和安装。当然这里也包含了Kali Linux 的2个 ARM 版本 ARM 平台的 image 镜像文件。下载这2个镜像文件呢，我们可以把它们刻录到一些个 SD 卡上面，然后通过 SD 卡去启动像树莓这样的一些个单板电脑设备。好，我这里已经提前下载好了Kali Linux 的64位的这个 ISO 文件，它的 SHA1 哈希值在这里。我们可以在我的电脑上计算一下Kali Linux 它的哈希值，然后与这个网页上的这个哈希值进行比对，如果一致，就说明我们下载的 ISO 文件是完整的。好，我们打开我下载的 ISO 文件，它在这里。Linux 操作系统里面呢，基本上都已经默认安装了MD5 和 SHA1 这些个摘要计算的工具。但是 Windows 系统上没有，所以我这里也提前下载了一个 SHA1 计算文件 SHA1 的这么一个工具。它是一个命令行工具，所以我这里给大家演示一下它的使用方式吧。它放在 D 盘，进入 ISO， 然后进入 Kali 目录，就在这儿。好，我们输入 SHA1 sum.exe， 然后直接跟Kali的 ISO 文件。因为这个 ISO 文件有3G 左右，比较大，所以这个计算呢需要花大概半分钟左右的时间，不到1分钟吧。我们可以先让它进行计算，
然后我们先回到 PPT， 继续下面的内容。好，我们已经下载了镜像文件，然后现在正在进行哈希值的计算。如果哈希值计算无误，接下来我们就可以通过一些个工具把这个 ISO 文件刻录到光盘上面去。同时呢，我们还可以，如果说你刻录光盘没有这个光盘刻录机，或者是不方便取得这个刻录介质的话，那么我们也可以使用手中现有的 U 盘，把这个 ISO 文件呢刻录到你的 U 盘上面去，然后通过 U 盘去启动电脑。这个启动 U 盘呢和这个启动光盘其实是完全一样的。当然制作启动 U 盘的时候需要的使用的软件和制作启动光盘需要的这个软件是不一样的。我这里可以向大家推荐一款启动 U 盘的制作软件。好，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哈希值吧。哈希值已经计算完成了。我们计算所得的哈希值是这个数值。那我和我下载的这个哈希值文件进行比对一下。我使用这个 type 命令看一下这个文件里面的哈希值和我下载和我计算的哈希值是否一致。我现在 type 了一下这个文件里面的哈希值。这个文件是我在下载 ISO 文件的同时从卡里官方网站下载的官方给定的这个 ISO 文件应该有的哈希值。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两个哈希值是完全一致的，说明我们下载这个 ISO 文件的完整性是确认的。好，哈希值我们已经校验过了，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制作一个启动的 U 盘。首先在这里呢，大家需要有一个容量大小超过4个 G 的 U 盘，作为我们这个制作启动 U 盘用的这个设备。那么制作启动 U 盘需要用的软件呢，官方也建议使用一个叫做 Unet Bootin 的这么一个软件工具。那么我个人也是习惯于使用这个软件，大家可以通过搜索引擎搜索 Unet Bootin， 然后找到它的主页。我建议大家下载软件的时候都通过软件的官方主页去下载，不要尽量减少吧，通过一些个第三方的下载网站去下载，因为其中可能包含病毒还有其他的一些恶意软件。我这里点击 Windows 版本的 Unet Bootin。当然这个软件也支持 Linux 和这个 macOS 系统。好，我点击保存。这个软件比较小，很快就会下载完。我之前应该是已经下载过了。我这里就不下载了。我们到下载目录里看一下，我之前应该是已经下载过了。它在这儿。这是我提前下载好的 Unet Bootin， 它使用非常简单，我只要双击打开它，然后选择我要刻录的 ISO 镜像文件，选择 Kali Linux 这个 ISO 文件，然后选择刻录的目标，我要把它刻录到一个 U 盘驱动器里面。那么这个 U 盘驱动器呢，是我目前的 H 盘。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一张里面没有任何内容的一个 U 盘。好，接下来我点击确定，就可以开始抽取文件和拷贝了。这个过程需要一定的时间，我这里就不等它了，我们直接回到这个 PPT 的内容，让它在后台去慢慢拷吧。
好，我们现在正在制作这个启动 U 盘，U 盘启动 U 盘制作完成之后，我们就可以重启电脑，然后设置你的 BIOS 启动顺序，让电脑通过 U 盘设备、移动 U 盘设备去启动。如果成功启动的话，你就会看到Kali Linux 的一个安装提示界面。那个提示界面里呢，会有几个选项。我们直接跳到后面有一页 PPT 看看这个界面。好，就是这个。如果你正常的通过启动 U 盘启动了你的电脑的话，首先会看到这样一个画面。在这里我们可以选择不同的项，第一项是 Live， 第二项是 Live Failsafe， 然后第三项是这个 Forensic 模式，也就是取证模式。第四项呢是 Live USB 的 Persistence， 第五项是 Live USB 的 Encrypted Persistence， 然后第六项就是直接进行安装了 Install， 然后第七项是这个图形化安装，第六项呢是一个字符界面的一个安装过程。我简单解释一下这里面其中的几项。第一个 Live 的方式，Live 的方式呢，比如说你现在还没有准备好在你的物理机、你的笔记本上面去安装Kali Linux， 你还没有做好这个准备，但是之前呢，你想先体验一下Kali Linux 是一个什么样的操作系统，看看它的使用习惯是不是符合你的使用习惯，你想去体验一下。那么这个时候你完全没必要直接把你的电脑硬盘革掉，然后安装Kali Linux。你可以通过选择这一项，选择这个 Live 的方式，通过这个启动 U 盘去直接启动Kali Linux 操作系统。这个时候操作系统完全在这个 U 盘上面，完全运行在 U 盘上，它不会在你的电脑硬盘上做任何的修改，它现在完全运行在这个 U 盘上面，你就可以使用这个 U 盘上面运行的Kali Linux 操作系统去体验一下它的使用习惯。那么我再介绍一下这个 Live 的 USB Persistence。Live 的如果你选第一项 Live 启动方式的话，那么你可以进入一个Kali Linux 操作系统，但是这个时候有一个缺点，这种方式有一个缺点，就是在这种方式下，你不可以安装新的软件包，也不可以对操作系统进行更新和升级，因为这个时候的U 盘或者是这个启动光盘介质都是只读模式的，它是没有办法写入数据的。那么如果说你想制作一个 USB 的 Live 启动光盘，其中包含Kali Linux， 但是呢你又想在其中进行修改，安装新的软件包，然后进行更新升级成最新版本的一些软件，那么这个时候你可以使用下面这两种方式，叫 Live USB Persistence， 也就持久的 USB Live 光盘，或者是加密的持久 USB 启动光盘。这两种方式就可以把你的 U 盘变成一个移动的Kali Linux 操作系统。当你使用不同电脑的时候，可以直接用这个光盘插到电脑上启动，就可以进入你之前的Kali Linux 那个工作环境，继续你之前没有完成的工作内容。那么这是Kali官方在 1.09 左右这个版本的时候新增加出来的特性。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有一个自己移动的Kali Linux 这个操作系统，而不需要进行时间比较长的这个安装过程。好，这是Kali Linux 的一些个特性。好，我先来看一眼这个还在拷贝文件，还没有拷贝完。好，我们等它拷贝完吧。我们先回到 PPT。受这个演示环境的限制呢，这个直接在物理电脑上进行安装这个过程，我就不向大家演示了，因为
除了前期制作启动光盘和启动 U 盘这个过程呢，具体后续的安装过程都和下面我们要介绍的这个虚拟机安装方式根本没有区别，所以我这里就不演示硬盘安装的过程了。大家注意看一下下面的这个虚拟机安装过程，它的内容都是完全一样的。好，这是我们要跟大家介绍的第一种硬盘安装方式，或者是 Live 这种使用方式。好，第二个要向大家介绍的 Kali Linux 的使用场景是在 Docker 环境下的使用场景。Docker 呢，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了解这种技术。我个人认为 Docker 这种技术是近2年以来在计算机领域里面最具革命性的一个技术。它被称之为一种容器技术。Docker 技术呢，和我们可能大家比较熟悉的虚拟化技术有很多相似的地方。其实 Docker 也有它的虚拟化层，但是不同的是虚拟化，我们熟悉的这个虚拟化产品可能有这个 VMware 的 ESXi 和这个 Citrix 的 Zen Server 或者是开源的 KVM 等等这些虚拟化平台。那么虚拟化的做法呢，是说我在一台物理的服务器虚拟化出多个虚拟机，每个虚拟机都有自己完整的操作系统，然后在这些虚拟出来的完整的操作系统上，我再去部署我的应用。这是虚拟化的特点。那么它的优点是每个应用都有自己独立依赖的一个虚拟机操作系统平台，那么不同应用之间是一个隔离的状态，运行的时候彼此之间是不会互相干扰的。那么它的不足之处就是我即使想装一个很小的应用，我也必须有一个完整的操作系统平台，这样对系统的存储、对服务器的存储的需求量其实是非常大的，因为每一个虚拟机都要拿出一个完整的大量的一个存储空间去安装你这个虚拟机操作系统。那么这是它的不足的地方。那么 Docker 呢，恰恰就弥补了它的这方面的一些个缺点。Docker 是将它通过自己的一个虚拟化层，与虚拟机的不同，它通过自己的一个虚拟化层虚拟出一个相对独立的一个运行环境。这个运行环境里面没有完整的虚拟机操作系统，它只是一个应用必须依赖的一些个驱动内核在里面。而且这个虚拟化层 Docker 的虚拟化层启动速度非常快，据官方发布出来的数据是以秒级来计算的，所以它在性能上也是非常优秀的。它通过自己的这个虚拟化层加载那些必须的虚拟化组件，然后在这个虚拟化组件上面去运行相应的应用。官方呢将这种方式称之为叫做容器，每一个容器里面可以跑自己不同的应用，一台物理的服务器上呢可以跑上千个容器。那么我是在上周，也就是5月26号刚刚在Kali的官方网站上看到了这个消息。现在目前Kali也开始提供 Docker 的 image 文件，也就是说你可以在Kali官方网站下载一个 Docker image 镜像文件，然后把这个镜像文件呢放到一个 Docker 的服务器上，让这个 image 在 Docker 服务器里面生成一个容器，然后在这个容器里面进行运行。那么 Docker 最大的好处就是我们刚才说虚拟化它必须有一个完整的虚拟机操作系统，而 Docker 不用，它只需要附加一些很少量的占存储空间很小的一些个驱动组件，那么它运行起来的速度也是非常快的。下面我们可以通过下面这个地址呢去看一下Kali Linux 官方网站上面提供的这个 Docker 的镜像文件。
好，大家可以看到，这是 Official Kali Linux Docker Image。然后通过这里呢，这里面目前Kali官方提供的这个 image 文件可以运行在 Fedora 21和这个苹果的 macOS 10.10上面。下面是它的一个具体的安装和运行的命令。这是官方提供的这个 Docker 镜像，我们可以把它下载下来，然后放到 Docker 服务器上去运行。那么Kali官方同时呢，也提供说你可以做你自己的Kali Linux 的 Docker 镜像文件，因为官方提供的这个 Docker Image 文件，其中是几乎不包含任何的软件包和工具，所有的软件包和工具都需要你在安装之后，安装Kali之后去手动的进行添加。那么官方呢提供这个你可以定制自己的Kali Docker Image 之后呢，你就可以通过它放在Kali官方放在 GitHub 上的一个脚本，然后来定制你自己的这个Kali的 Docker Image。好，这就是这个 GitHub 网站，大家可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来测试一下这个安装和使用的过程。这样做的好处就是我们可以把Kali放在一个 Docker 服务器上，然后我们这些渗透测试者可以到任何可以上网的环境下，然后通过网络就可以通过网络平台去运行存放在这个 Docker 服务器上的你的Kali Linux。这样的话，就你甚至连一个 U 盘都不用带，你的Kali Linux它就类似于放在一个云端的位置，你到任何地方都可以连接它，然后通过它去工作，进行渗透测试。那么因为这个是5月26号，也就是1周之前，官方刚公布的这个消息，所以这个使用过程我本人也还没有进行过实际的测试和使用。先向大家介绍一下，然后回头如果我测试之后呢，可以单独拿出来把这个测试和使用的过程跟大家分享一下。好，我现在可以看到这个 Unet Bootin 制作启动 U 盘已经制作完成了，然后如果现在我点击现在重启的话，那么就会重启计算机，然后我通过设置 BIOS 就可以通过我刚才制作的这个 U 盘来启动我的计算机，进入安装界面。好， U 盘制作的过程大家已经看到了，我这里就不再多介绍了。好，这是 Docker 的运行方式。Docker 是一种目前在很多大公司都已经在比较广泛的在使用了。它的更多的好处，我这里简单再介绍几点吧。Docker 这种技术呢，它对我们的 IT，做这种应用及服务器部署和交付的这些个工作岗位，其实意义非常重大。因为它每个应用、每个镜像文件都是完全独立的，所以在不同的服务器进行迁移和部署的过程中，我们完全就可以把之前做好的 image 镜像文件在不同的 Docker 服务器之间拷贝，然后直接启动，就完成了部署，再也不需要说我要安装，然后又要配置很多很多东西，这些我们都可以把它提前做在这个 Docker 的 image 文件里面，然后剩下的只是拷贝部署就可以了。所以这是一项非常具有革命性的一个技术，如果大家有感兴趣的话，可以去更多的了解一下。而且目前这个 Docker 发展的形势非常的好，包括微软现在都已经开始支持 Docker 的客户端程序了。它已经不再局限在这个开源 Linux 这个世界里面，包括这些商业大机构微软都开始支持它了，所以它日后的发展一定会非常好。好，我们还是回到这个 Kali Linux 的内容上面来。刚才我简单的跟大家介绍了这个在物理机
物理硬盘上进行安装，以及 Docker 环境下的一个安装场景，简单介绍了一下。那么下面呢，我将着重重点的向大家介绍一下Kali Linux 的虚拟机安装环境。虚拟机我相信大家都有使用过，那么最常用的可能就是 VMware 的 Workstation 和这个 VirtualBox。因为我个人的一个使用习惯呢，我喜欢那些功能简单、快捷、小巧的工具，所以呢 VMware Workstation 可能不太适合我的个人使用习惯。所以我更多的会使用 VirtualBox， 包括这门课程后续的一些个演示，我都会在 VirtualBox 这个虚拟机软件上面去进行安装使用。为什么不使用 VMware Workstation 呢？因为这个大家如果说使用过 VMware Workstation 的话，都知道它里面除了这个最基本的虚拟操作系统这一个功能之外，它还提供了很多其他的功能，像什么这个从物理机到虚拟机的迁移，然后连接 ESX 服务器进行管理等等等等，它有大量的这样一些个辅助的工具。所以现在的 Workstation 可能安装文件大小得有500兆左右，它非常大，使用起来呢，我觉得非常的臃肿。所以我还是比较喜欢选择这个 VirtualBox。使用 VirtualBox 进行这个 Kali Linux 的虚拟机安装呢，我们当然首先需要下载 VirtualBox， 然后在你的 Windows 的系统里面进行安装，然后再安装 VirtualBox 的一些个扩展工具来完善它的功能，然后后续你就可以进行操作系统的安装了。我先跟大家简单这个介绍一下这个 VirtualBox 的使用方式吧。我们就一项一项来，先来这个下载的过程。下载非常简单，大家只要随便使用一个搜索引擎，然后搜索 VirtualBox， 就可以找到它的官方网站。我还是建议大家都到每一个软件的官方站点去下载它的安装原文件。好，点击这个 download。目前它的最新版本是 4.3.28， 我这已经提前下载好了。这个安装文件大小大概有100兆多一点。除了下载它的安装文件之外呢，我们还需要下载它的一个扩展的安装包，这里面有一些个对这个 VirtualBox 功能的一些个扩展的功能在里面，所以也建议大家去把这个安装包也下载下来。我这里都已经提前下载好了，给大家看一下。这里我已经下载了它的安装文件，大家可以看一下，只有100兆多一点。然后这是它的扩展包，只有10几兆，两个加一起只有120兆左右。安装过程非常简单，我只要点击下一步，然后当然我的机器都已经安装过了。如果说大家也想使用这款虚拟化软件的话，就可以直接点下一步，下一步就没有任何特殊的地方，就可以安装完成了。我这里就不再进行安装了。安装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开始使用它了。它的界面大概就是这样的。我先简单介绍一下它的功能吧。这里有几个菜单，通过管理和控制菜单，我们可以实现一些功能。管理的话，我可以导入虚拟机。这个功能呢，我们可以导入一些个 OVF 文件的虚拟机。大家如果使用过VMware 的产品的话，一定都知道这个 OVF 或者 OVA 文件，是 VMware 的导出的虚拟机格式文件。如果你有 VMware 制作的 OVF 文件的话，那么你可以完全通过这个导入的功能，直接把它导入到 VirtualBox 里面来，就可以直接使用，不需要任何其他的转换过程。你可以点击这里选择
我这里正好有一个，是一个现成的这个虚拟机 OVF 文件，我就可以选择它，然后打开，然后点击下一步，这里有这个虚拟机的一些个配置信息，然后直接选导入，就可以把这个虚拟机，把这个 OVF 的格式的虚拟机导入到我的 VirtualBox 里面来进行使用。好，当然我也可以导出我的这个虚拟机，导出到选择我要导出的那个电脑，然后导出到其他电脑上去运行。好，这里有一个全局设置，全局设置里大家重点关注一下这个扩展。刚才我下载 VirtualBox 安装文件的同时呢，也下载了一个它的扩展安装包。这个扩展安装包呢，我们默认情况下这里是没有这个安装包的，我先把它删除掉。然后，如果当你重新安装了 VirtualBox 之后，你需要通过点击这个按钮，然后把这个 VirtualBox 的扩展包安装进来。我选择确定安装。好，把这个右侧的滑块滑到最下面，然后点击我同意。这样的话，这个扩展安装包就可以正常的安装上了，速度非常快。好，这样的话我们就基本上准备好了 VirtualBox 这个软件，大家就可以在这里开始创建和使用你的虚拟机了。我这里已经安装了几个不同平台的虚拟机，然后也对它进行了一些分组。我可以点击这个控制里面进行新建虚拟机。如果说我这个操作系统，我的 Windows 操作系统，重新进行安装了，那么我可以通过点击注册，把之前我用 VirtualBox 安装的虚拟机，把它重新注册到我现有这个 VirtualBox 里面来。当然，不同的这个虚拟机，我也可以对它进行一个设置，对这个虚拟机软件的配置进行一些更改。比如说系统的内存有多大，然后 CPU 有几个核，以及存储、光盘和本地硬盘等等这些基本的配置。一会儿我们在下面的过程呢，会向大家介绍一下一个 Kali Linux 的一个安装过程，所以这里我就不再过多的详细去介绍了。好，这个软件使用起来是非常简单的，相信大家都能立刻上手。好，我们回来。我刚才已经下载安装，并且安装了扩展工具，也简单的向大家介绍了一下 VirtualBox 的使用。但是这里有一个小小的问题需要向大家提醒一下的。如果你像我一样使用的是 Win8 操作系统，然后也想在 Win8 上面去正常的运行 VirtualBox 这个软件的话，那么你需要在你的电脑上卸载一个微软的补丁，这个补丁的编号叫 KB3045999。怎么去卸载呢？如果你不卸载这个补丁的话，那么你所有的虚拟机是没有办法正常启动的。必须把这个补丁卸载掉。那你如何去卸载呢？我这里简单给大家做一下演示。好，我先打开一个命令提示符，然后通过 PowerShell 去卸载这个补丁。好，进入 PowerShell 的命令提示符之后，然后我 get 一下 get hotfix ID KB3045999。因为我现在这台电脑上呢，已经把这个补丁卸载掉了，所以这里显示是找不到这个补丁。我找一个其他的补丁来跟大家演示一下吧。我把所有的补丁都显示出来，然后从中挑一个，随便选一个了，就选最下面这个吧。这是一个已经安装了的微软的补丁，我可以拿它来给大家做一个演示。
还是运行刚才的命令，这次 get hotfix -id kb 2887535。假如说这个补丁就是影响我的 VirtualBox 运行的微软的补丁的话，那我通过搜索确认一下我的电脑上确实已经安装了这个补丁，然后通过 wsa uninstall kb 3045999，通过这个命令，我就可以把这个 kb 3045999这个补丁从我的电脑上卸载掉。卸载掉之后，VirtualBox 就可以正常的在 Win8 操作系统上进行运行了。好，这个小问题我就跟大家说到这儿了。好，把这个补丁卸载掉之后呢，我们可以正常的使用 VirtualBox 进行 Kali Linux 的安装了。好，接下来呢，我就向大家演示一下 Kali Linux 的安装过程了。我们刚才已经下载了 Kali 的安装 ISO 文件，下面我就来使用这个安装的 ISO 文件来全新安装一个 Kali Linux 操作系统，在我的 VirtualBox 里面。好，我首先启动 VirtualBox， 然后点击新建，新建一个虚拟机，这里选择我的操作系统的平台。大家可以看到 VirtualBox 支持的操作系统平台和 VMware 的 Workstation 几乎没什么差别，也基本上可以说是全平台的支持。我选择 Linux， 然后这里有一些现成的 Linux 的模板，但是我都不使用，我选择其他 Linux 64位的版本。然后给虚拟机起个名字，叫 Kali 下划线 64B。 OK， 点击下一步，指定一下虚拟机的内存。建议大家至少给 Kali Linux 2个 G 的内存，如果你的笔记本电脑的配置允许的话，可以给到4个 G。 好，我这里给到了4个 G 内存，因为我的笔记本呢有8 G 内存，所以我这里给 Kali 4个 G 内存。点击下一步，然后指定一下它的硬盘。我这里选择现在创建新的虚拟硬盘。如果你之前已经有安装好的 Kali Linux 的虚拟机硬盘的话，可以在这里选择指定。我这里就全新安装了，创建。然后虚拟机的硬盘格式，大家可以看一下。VirtualBox 默认的虚拟机硬盘格式呢是 VDI 格式，同时它也支持 VMware 的 VMDK 格式，同时还支持 VHD， 这是微软的 Hyper-V 的虚拟机硬盘格式，也支持这个 QEMU， 这是另外一个虚拟机软件产品，支持很多种的硬盘格式。好，我这里选择默认的 VDI， 下一步。然后硬盘的大小动态，这里是硬盘大小的设置。Kali Linux 呢，我这里先给它个80 G 的硬盘大小吧。好，下一步，这样的话，我的 Kali Linux 我把它拖出来，放到外边来。我就创建了一个 Kali Linux 的一个虚拟机，我可以在启动之前呢，点击这个设置按钮，然后对它的一些个硬件配置做一些个适当的调整。比如说系统内存大小、处理器个数，比如说我需要给它2个虚拟的这个处理器数量，然后是否启动硬件加速，默认都是启动的。然后显示，
以及存储。这里我刚才指定了它的虚拟机的硬盘文件，但是还没有指定它启动的光盘文件，所以这个时候如果我启动这台虚拟机的话，它是没有办法正常安装操作系统的。所以呢，我现在需要先为这台虚拟机指定它的启动光盘文件，也就是一个Kali的 ISO 镜像文件。我点着选择虚拟光盘，然后找到Kali的 ISO 文件。好，一会儿的这个启动过程呢，默认的启动顺序就会通过这个光盘来进行启动。是否启动这个声卡？在Kali下，尤其虚拟机环境下，我个人认为没有什么必要去启动这个声音，当然你也可以选择，这个无所谓的。网络模式呢，跟 VMware， 大家如果使用 VMware 多的话，一定对 VMware 的这个网卡网络模式有比较深的印象。那么 VMware 里呢，有这个 NAT 模式，有这个 Host Only 模式。那么在 VirtualBox 下类似，我这里也有 NAT 模式。在 NAT 模式下呢，我的虚拟机就可以通过地址转换，使用我的物理主机的网卡 IP 地址进行与外部网络进行通信。如果你主机是可以上网的话，那么这台虚拟机通过 NAT 也是一定可以正常上网的。另外你也可以选择这个仅主机 Host Only， 这跟 VMware 是没有任何区别的。好，或者选择网桥模式。如果选择网桥模式呢，这个虚拟机就会在你的物理网络里面获取一个 IP 地址，与外界进行通信。我这里先选择 NAT 模式吧。同时它也支持这个串口设备。如果你物理主机上接了一些个串口设备的话，可以把它直接映像到这个虚拟机里面。还有 USB 设备。USB 设备，如果你的物理主机上插了一些个 U 盘或者是 USB 的无线网卡等等这些设备的话，我们可以通过这里把它添加进来。通过点击这里，选择你现在物理主机上已经连接的一些个 USB 设备，可以把它直接指定给这台虚拟机使用。好，共享文件夹我们到稍后一会儿安装好操作系统再跟大家介绍。好，这就是一些基本的配置，都很简单，相信大家都已经非常清楚了。然后我点击确定，这个时候接下来我再点击启动，这台虚拟机就可以正常启动了。虚拟机的启动界面已经运行了之后呢，我这个配置界面，虚拟机的配置界面，我就可以把它关掉了。好，这就是我刚才跟大家简单介绍过的它的启动的画面。我们可以选择 Live 的方式，进入一个 Live 的操作系统，去体验一下Kali Linux 的使用环境。同时也可以进入它的 Forensic， 也就是取证模式，在这里可以进行一些计算机犯罪以及电子取证的这些操作。或者是进入 Live USB Persistence 这个持久的 USB 运行模式。这两个模式，持久的 USB 和加密的持久 USB 这两种方式，我们需要进行一些后续的配置才能够正常使用。在这里直接选择进入是不会有这个正确的效果的。我这里呢，先简单的只是向大家介绍一下它的安装过程。好，我也可以选择一些高级选项。那我现在只向大家介绍一下它的安装操作的过程。好，我选择这个字符界面或者图形界面安装都是可以的。我选择图形界面吧。好，首先看到我们选择这个语言种类，一定是中文简体，然后点击 Continue。好，国家地区我们是中国，继续。然后语言选择汉语，继续。
这个时候安装进程会从光盘里加载一些个软件包。好，接下来进行网络配置。因为我选择的是 NAT 模式下呢，我的虚拟机会自动获取一个内网地址，然后通过这个地址转换，只要我的主机是可以上网的，那么这个虚拟机也是可以正常上网的。好，给我的虚拟机起一个主机名，我就叫卡里吧，然后点击确定，继续。域名，如果你有这个内网的域名的话，可以在这里指定，如果没有的话就直接点继续。然后 root 用户密码，我这里随便输入一个简单的用户密码，然后点击确定。当然从安全的角度来讲的话，这里密码的复杂度要求一定是需要保障的。因为我这里只是做演示，所以就使用一个相对简单的密码。密码复杂度要求呢，简单说一下吧，就是至少要8位以上，同时要包含大写、小写、数字、特殊字符这4种类型字符里面的任选3种组成的这样一个超过8个字符的这样一个密码，就是满足密码复杂度要求的。好，点击继续，现在开始进行时钟的设置。在卡里的安装过程，它会从网络上进行时间的同步，同时在后面的过程呢，它还会通过网络去连接卡里的服务器，去下载一些个最新的软件包。好，接下来是硬盘分区，这个硬盘分区的向导。因为我这里只是演示啊，所以就不做 LVM 等等这些逻辑卷的配置了，我就直接使用整个硬盘，让向导去为我自动进行硬盘分区的划分。好，确定继续。然后这是我刚才给这台虚拟机配置的那块硬盘，80G 的硬盘，然后点击继续。我在这里选择将所有文件放在同一个分区上。因为我这里只是虚拟机的一个演示安装过程。如果说你是在你的物理机、你的笔记本或者台式机上进行安装这个过程的话，那我建议你选择最下面这个，将每一个不同的目录分别放到不同的分区上去单独存放。比如说你的 Home 目录、USR 以及 VAR 还有 TMP 等等这些分区，或者你完全手动的去自定义都是可以的。我这里只是演示，所以我就只选第一项了。好，完成对硬盘的分区操作，将所有的这些设定的结果写入到硬盘里面去，直接点击确定。这个过程大家可以看到是非常简单的。在写入硬盘数据之前，我们要确定一下是。接下来呢，就是一个比较长的一个复制文件和安装的这个过程。好，我们可以让这个文件拷贝的过程呢自己去进行，然后我们先回到 PPT 来看一下有没有其他我们需要多说一下的内容。好，现在我们正在进行这个卡里 Linux 的安装过程。安装之后呢，和这个 VMware Workstation 安装虚拟机之后一样，我们都需要安装一个虚拟机的这个 VM Tools 这个工具。通过安装这个工具，
其实可以安装在虚拟机上安装一些个驱动程序，让你的显示效果以及网卡的驱动，还有这个性能各方面有一个比较明显的提升，让你对这个虚拟机的使用更加的流畅。好，我们刚才做的演示呢，是说我下载了一个Kali的安装的 ISO 镜像文件，然后通过这个镜像文件去全新的安装一个虚拟机，安装一个Kali的虚拟机。那么其实我们也可以完全不必要这个全新的安装过程，因为这个安装过程呢时间可能也会有点长，所以这个Kali的官方其实已经在它的官方网站上给我们提供了一个虚拟机的镜像，我们完全可以把官方网站提供这个虚拟机镜像文件呢拷贝下来，然后直接在本机上去运行。那我下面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官方提供的虚拟机镜像文件。这就是一个完整的这个虚拟机文件，里面有虚拟机硬盘以及虚拟机的配置文件。我们通过执行虚拟机配置文件，就可以直接启动一个虚拟机。这是它的下载地址，咱们看一下。好，这就是虚拟机的下载地址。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有Kali的64位版本的虚拟机，以及Kali 32位的版本的虚拟机，还有 for 不同的 ARM 基于 ARM 的单板电脑的这些个平台的Kali的这些个映像文件。比如说这个我经常使用的这个树莓派2，当然前一代的树莓派我也使用过。我们可以通过下载这里的这个专门 for 这个硬件的一个系统的映像文件，下载下来之后，把它刻录到一个 micro SD 卡上面，然后插到树莓里面，你就可以启动你的小单板电脑，然后在上面做各种的软件以及硬件平台的配置。如果出于学习和这个测试的考虑的话，大家可以下载这里这个虚拟机文件，直接 download 或者是下载它的种子文件。当然，下载之后不要忘记去验证一下它的 SHA1 这个哈希值，以确保你下载的文件是完整的，它的完整性是可靠的，没有问题的。在这里需要多说一点的，就是官方下载的这个虚拟机，当你运行的时候，第一次运行你登录这个虚拟机系统的时候，默认的账号，我们在上一节课跟大家介绍过，Kali Linux 默认的账号策略都是使用 root 进行登录的。那么账号就是 root， 那么 root 的密码，默认情况下，这个虚拟机的默认 root 密码就是把 root 倒过来 TOOR， 账号是 ROOT， 密码是 TOOR， 这个需要大家记一下，否则的话你没有办法登录这个虚拟机系统。好，那其实我也已经提前下载了一个32位版本的官方的这个虚拟机，我这里就不再重新下载了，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我之前下载的这个官方的虚拟机文件。好，这就是 Kali Linux 1.1.0 这个版本的虚拟机的32位版本的这个文件。当然这个下载下来的这个虚拟机呢，它其实是一个 VMware 由 VMware 生成的这么一个虚拟机文件。那么 VMware 的虚拟机文件呢，虚拟硬盘我的 VirtualBox 是可以拿来使用的，
但是 VMware 的虚拟机的配置文件，我在 VirtualBox 里是没有办法直接去把它打开的。所以这个时候，我要想用 VirtualBox 来使用这个虚拟机的话，我需要重新再建立一个虚拟机，只是在指定硬盘的时候，指定这个 VMware 的硬盘格式的这个硬盘文件。好，我们这边的虚拟机的这个Kali的全新安装过程还在进行，我们让它继续进行。我这儿重新创建一个虚拟机。好，我点击新建，下面我就来创建一个由刚刚下载的那个 VMware 的虚拟机，官方的这个虚拟机硬盘文件，用这个硬盘文件创建我一个新的 VirtualBox 的虚拟机。这个话有点绕，大家看我的演示吧。这个演示过程中，大家应该就明白这个过程了。我还是创建一个 Linux 操作系统，然后选择其他 Linux 32位版本，给虚拟机取个名字，我叫Kali 32B。好，下一步指定这台虚拟机的内存。我建议最小给Kali虚拟机至少要给1个G 的内存，然后点击下一步。然后这里大家注意一下，虚拟硬盘，我现在就不是要创建一个新的虚拟硬盘了，我要指定一个现有的虚拟机硬盘文件。点击这里去选择从官方网站下载的这个虚拟机的硬盘文件。这个硬盘文件是每2G 去分割成一个新的文件，所以我们只选择它第一个。好，打开，然后创建 OK。 这样的话我就使用官方下载的那个虚拟机 VMware 的虚拟机硬盘文件，创建了一个我的新的 VirtualBox 的虚拟机。然后其实接下来呢，我只要点击启动，这个虚拟机就可以启动了，因为它所有的操作系统都放在它的硬盘文件里面。现在它的硬盘文件呢是完整的，我就直接使用了。好，这个启动呢，我暂时就不启动了，因为我的目前这个64位这个虚拟机正在安装，而且它占用了我系统4个G 的内存。如果我再启动这个32位的系统的话，我的主机可能会变得非常慢，所以我暂时先不启动这个32位的系统。回来看这个64位的，我们全新安装的这个64位的系统，到了下面这个这一个步骤。网络镜像可以补充光盘所带的软件，也可以提供更新版本的软件。然后问我在安装过程中是否要通过网络去下载这个最新的软件包。通常来说，我们这儿一定是都要选择是的，只要你的Kali 这台电脑是可以上网的。好，点击下一步。如果你需要通过代理才能上网的话，把代理信息填到这里来。比如说 HTTP 代理、用户密码、主机名和端口。我这里不需要代理，所以直接点继续。接下来呢，这个安装过程就会去扫描Kali的网站，从Kali的网站上面下载安装过程中所需的那些最新的软件包。好，我让它继续去慢慢下载吧。这个过程可能会持续比较长的时间，我们还是先回来看 PPT。好，这是虚拟机的Kali在虚拟机环境下的安装。
在进行下一步内容之前呢，我们还是先等待一下这个虚拟机安装的过程。因为现在目前我的系统内存已经被大量占用了，所以再做其他操作的话，可能速度上会非常慢。好，这里还是让它继续安装吧。我这样吧，我现在来还是启动一下我这个32位的这个虚拟机吧。应该可以启动得了，应该会正常启动。我点击启动。哦，这边报错了。我们还是先回来看一下这个64位这边的安装。下载文件失败了，这个可能是由于我的目前所在的这个网络环境网络不稳定造成的。我先选择重试一下吧。它又开始继续下载了。在安装过程中呢，卡里会去下载这些软件包的时候，会去选择它在国外的这个卡里主站的这些个镜像服务器去下载这些软件包，所以下载的速度可能会稍微有点慢，尤其在你使用一些个本地网络也不太稳定的这些个网络环境的时候，这种情况会比较频繁的出现。但是我下面这个过程应该是可以顺利完成，现在已经只差1分多钟就可以把这几个文件下载完了。好，让它继续安装。我们先来看这个32位的这个卡里操作系统。这个操作系统呢，它是我通过下载卡里的官方的虚拟机，使用它的硬盘文件，重新在我的这个 VirtualBox 里面重新创建的一个虚拟机。好，我回车，这就是它的这个登录界面，这就是卡里的登录界面。好，默认账号，主机名叫卡里，那么它的默认账号，我刚才已经说过了，是 root， 然后密码。因为这是用的官方的这个虚拟机的硬盘文件，所以默认密码是 TOO2， 把 root 倒过来。回车，这样我就已经进入了这个卡里 Linux 的32位的这个操作系统。因为我们从官网下载了现成的虚拟机，不用手动再去安装，所以这个卡里的启动过程会比这边全新安装的要快一些。好，全新安装的我们还让它继续，然后我们看 PPT 下面。好，我现在已经有一个卡里 Linux 的32位版本的系统这个生成了。那么接下来呢，我要做的第一件事，虚拟机启动之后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安装它的 VMware Tools。好，接下来我们先拿这个32位版本的卡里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虚拟机的 Tools 安装的过程。好 ，VirtualBox 的这个虚拟机的 VM Tools 安装的过程呢，和这个 VMware 差不多，都是在菜单里选择说安装增强功能，这是中文的翻译。增强功能其实就是它的虚拟机这个 Tools， 但是在安装这个软件包之前，我们需要先安装一下 Linux 的内核头文件，因为这个 VMware 的 Tools
安装的时候需要这个 Linux 内核的头文件。我先来确认一下这个头文件是不是已经被安装在了这个操作系统里面。我们可以通过下面这个命令 apt-get。我先简单说一下，这个 apt-get 是基于 Debian 的衍生版本的所有的 Linux 系统里面默认的一个包管理的这么一个软件。那么通过它，我们可以安装和卸载我们需要和不需要的这些软件包。那么安装和下载的过程呢，都会这个命令，这个 apt-get 这个命令都会自动去连接Kali 的官方网站，从官方网站上去自动下载你需要的那些个软件包。所以我们需要做的只是通过运行 apt 命令，然后告诉它具体的操作是安装还是卸载。我这里 install， 你要安装的这个软件包的名字，比如说现在我要安装 Linux 内核头 Linux header， 然后后面Linux header 后面要跟你这台电脑的内核的这个平台架构，我们可以通过这样一个命令去自动的查询我这台机器的这个硬件架构 uname-a -r。提示结果告诉我说 Linux header 3.8.0 Kali i586 is already 最新的版本了，说明这个我这台虚拟机的 Linux header 已经是最新版本了。我简单解释一下刚才这条命令 apt-get 是这条命令的作用是让我这台电脑去连接 Kali 的官方网站，去执行安装的操作。安装什么软件包呢？安装这个 Linux header Linux 的头文件。那么具体是哪个硬件平台的头文件呢？是通过 uname-r 这个命令查询出来的。我这里单独运行 uname-r 的话，大家可以看到它查询到我这台机器是一个32位的版本，还是一个64位的版本。32位版本呢，这里就会显示是 Kali 586。如果是64位的版本呢，这会显示是 AMD 64。好，我这边是已经通过这条命令，系统已经提示我说 Linux header 这个最新的版本已经是安装在我这台电脑上了。所以接下来呢，我就可以直接安装这个 VMTools。好，我通过我把这个过程重新演示一下给大家。我先把这个光盘挂载的这个光盘文件把它 eject 把它弹出。我们重新来演示一下，选择设备安装增强功能。这个时候操作系统呢会自动的挂载我们这个 VMTools 这个也是一个 ISO 文件，把它自动挂载到我这台机器上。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已经到了最后安装的最后一步了啊。我先把这个32位这边的系统呢重启一下，重启之后我们再来演示这个安装 VMTools 这个过程。好，我再回到这边来，两边切换，希望大家不要乱。我现在切回到这个64位正在安装的这个 Kali Linux 系统上面来。现在就已经进行到这个全新安装的最后阶段了。刚才它已经通过联网去官方网站下载了最新的这些个安装过程中必须的那些个软件包，已经下载好，已经安装完成了。最后到这个 Linux 的启动器。现在几乎所有的 Linux 发行版吧，使用的启动器都是 Grub 启动器。很多年以前，这个更多的 Linux 操作系统都使用的是 Lilo 这个
启动器，现在这个主流的都是 Grab 了。Grab 会在我的硬盘的 MBR， 也就是主引导记录上面填写它的这个写入它的这个引导的信息，然后让计算机在下次重启的时候，通过硬盘主引导记录就可以找到我的卡里 Linux 系统。那么他问我是否要把这些信息写入到 MBR 上，那当然是要选择是的，然后选择继续。这个安装过程马上就要结束了，马上就可以完成了。大家可以看到，它正在进行这个结束安装的过程。我们稍等一下，等这个操作系统完全安装完成，然后我们再进行下面的进一步的操作。好，完成了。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过程还是比较快的。当然这个安装过程呢，很大程度上取决于你的这个计算机的配置以及你的联网的速度。因为我给了它4个 G 以及2颗 CPU 的这样一个，给了这台虚拟机这样一个硬件配置，所以它的速度还是比较快的。我们点击继续，进行安装的最后阶段，把一些个已经不需要的一些个包把它 remove 掉，对系统进行一个清理，让回头这个系统重新启动之后会运行的更加顺畅。好，我们这个64位的系统马上就要安装完成了，这是一个全新的系统。好，这个32位这个系统也重新启动来了。我先登录进来 ，TOOR。登录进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我们从网上下载的这个微软官方提供这个现成的虚拟机啊，它默认情况下它是一个英语的这个系统，是一个英语的这个语言。默认的语言选择的是英文，那么我们当然可以这个通过一些命令设置把这个英文变成中文，但是这样做需要一些时间，而且这个我们这个新装的64位这个系统呢，它的安装过程马上就要结束了，所以下面的进一步的演示呢，我想还是用这个新安装这个64位的操作系统来给大家做这个演示。所以32位这边这个系统呢，我就暂时把它先关掉了。因为我的这个系统的内存现在已经给虚拟机用了5个 G， 所以有点紧张了。好，我关掉了那个32位的虚拟机，这个时候64位这个全新安装的虚拟机已经重新启动了。好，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个中文的环境，因为我们刚才安装过程中选择的是中文。好，我选择 root， 然后这个密码是我在刚才安装过程中设置的一个比较简单的密码。好，下面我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安装 VMware Tools， 但是呢，安装 Tools 之前一定是要先安装这个 Linux Header 头文件。安装软件包都使用 apt get install Linux header然后自动查询一下它的内核的架构。好，我们可以先来看一下，如果我在这儿单独运行 uname -r 的话，大家可以看到这儿显示的就是 AMD 64，而不是刚才在32位系统上看到那个586。
好，未发现软件包 Linux header， 我这里是不是拼写有错误 ？Linux。这样吧，我们先做一个系统的更新操作 ，update。apt get update 呢，这个命令它不会在我的这个Kali上面安装任何的软件包，但是它会到 Linux 的官方主站点上面去更新最新的软件包的一个索引文件。当我的操作系统拿到了最新的软件包索引文件之后，我就可以这个知道有哪些个最新版本的软件包已经可以更新了，然后下面我就可以这个更新更多的一个把所有的软件包更新成最新，然后也可以安装最新的一些个其他的软件。好，我点击这个 apt get update 升级一下。大家注意啊，这个 update 它升级的不是软件包本身，而只是这些个软件包的索引文件，最新版本这些软件包的最新版本的一个索引文件，所以它的下载内容其实是相对来说比较低的。目前来看，好像我的这个网络是速度有点慢。这个过程时间好长。因为这个网速目前比较慢啊，因为它是要去连国外的这个更新网址，所以速度比较慢。那么我们为了加快点这个课程的进度呢，我就暂时先不使用这台虚拟机了，我还是使用刚才那台32位的这个虚拟机。那台虚拟机因为已经安装过这个 Linux header 了。它已经完成了，那我还是继续来用它吧。算了，我还是用我的这个32位的版本的这个虚拟机吧。因为这边新装完的系统有很多的补丁包要更新，所以安装 Linux header 之前，我还需要安装这个 image 文件，所以这个过程会比较耗时间。所以我这个演示呢，我先拿32位的系统来给大家做演示了。至于这个更新的系统更新的这个过程呢，在下一次课程里面我们会单独的去跟大家介绍，所以大家不用担心这个操作的过程。好，我先因为今天主要是给大家演示这个安装这个 VMTools 啊，所以我先用这个32位的版本了。好。root toor。 好，这个时候我们是用这个窗口模式来显示这个Kali的32位系统。那我可以选择这个视图切换到全屏，这样的话我可以全屏的来显示我这个Kali Linux 系统。这样看起来操作起来会比较舒服一点。然后我点击这个光盘。
然后选择 Open。这里面是不同操作系统需要安装的这个 VMTools 的这个安装文件。那么 Linux 呢，需要用的是这个 VBox Linux Edition。我把这个文件拷贝出来，好，这边关掉，然后点击右键选择 Open in Terminal。这是点击这个按钮的操作目的呢，是说我在当前这个位置上打开一个终端窗口。大家可以看到我目前工作的位置是这个Kali 的 root 账号的 desktop 桌面这个路径。好，我 ls 一下 ，ls 呢是这个 Linux 操作系统里面类似于 Windows 里面的 dir， 就列出目录这样一个命令。为了运行这个 VBox Linux Edition .run 这个文件，为了运行它呢，我需要先把这个文件赋予执行的权限。这些命令的使用呢，我会稍后去给大家统一的介绍一下常用的命令。那我先 ls-l 一下，查看一下这个文件它现有的权限。我发现它是没有这个执行权限的，所以现在还不能运行它，所以我现在赋予它执行权限，只给它赋予这个，只增加它的这个执行权限。好，赋予了它执行权限之后，然后我们在 ls-l 来看一下，这个时候它变成了一个绿色的字体，然后这儿增加了一个 x 表示这个文件是可执行的这个执行程序。好，我运行的时候呢，使用.杠。所有执行程序在 Linux 下去运行的时候，都使用这个.杠的方式。好，下面这个命令呢就开始执行这个 VMware 这个 tools， VirtualBox 的这个 tools 它的安装过程。大家稍等一下。其实通过这个提示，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 VirtualBox 的 Edition 这个工具啊，其实在这台虚拟机上是已经安装过了的。所以我现在要再次运行这个安装程序呢，这个安装过程首先把这个 remove 掉了，把这个版本 4.3.28 的 VirtualBox Edition 这个工具先给 remove 掉，然后进行了一个重新安装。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安装过程很快捷，稍微等了一下，然后现在这个 install service component 已经到，这就已经安装结束了。因为这台虚拟机啊是我在这个官方网站下载下来的，所以官方网站下载这个硬盘文件里呢，其实已经包含了这个 VMware 的这个虚拟机的 tools 文件了，所以我这个安装过程中非常简单，非常快。如果说这是一台全新安装的虚拟机系统的话，那这个时候，我安装完了这个虚拟机的 tools 之后，我需要做一个重启的操作 reboot。这样的话，重启之后，这个 VMware tools 就已经可以正常的进行工作了。好，刚才呢，我们已经花了一些时间跟大家介绍了虚拟机的硬盘安装的基本过程，以及这个安装的 U 盘镜像文件如何刻录到 U 盘上，把 U 盘做成一个可以启动的、可以自动启动的光盘。然后又跟大家介绍了这个虚拟机的
在虚拟机环境下 VM 这个Kali 的安装过程。好，那我们稍微休息一下，稍后呢，我向大家介绍一下 Kali Linux 在持久 USB 加密情况下的持久 USB 上面的安装过程。